开机之前首先要检查水电器，水在这边，你们自己接水，有水过来可以了，压力大概是1到2公斤都可以。气呢，这里接的是气管，这里气压大概4到6公斤你可以。油呢，这里有一个防油泵，这个位置，每天开机前打3下，这里一个手摇防油泵。打3下就可以了。然后这里有个齿轮箱跟减速机，看到这里有个油镜，有油就可以了。这里有个油镜，也是有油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呢，电打开之后，可以通过按这个开关开机，看它是不是正常的。如果不正常的话，刚好这台机是变频器的，它会有一个报准代码。检查完水电器之后，下一步就检查这个混筒里面的间隙。先把这个防烟罩放下去，把头伸进去看一下里面有没有间隙，有没有夹质异物，其他的都要检查。然后把这个距离稍微调大一点。这里到时候将会有一个数显示距离，这个是参考那个厚度，也是保护那个滚距最大最小距离的。打开之后，把所有动作先试行检验一次。动作的话，先按工作准备，按停止按正转，停止，然后工作准备，点动反转，看它是不是运行正常。以后呢，再试一下安全保护装置，按工作准备，主机启动，正转之后，可以依次试下这些行程开关，还有前后的风扇是不是运行正常。但是呢，你每次按了一次之后，它会进行反转，你都需要重新按工作准备，主机启动，然后再碰那些急停装置。这个挡胶板升降就是这2个挡胶板的方便轻量的挪动的。我们调的时候需要把它打到升的这个位置，然后再由这个小柄松掉，再调这个挡胶板，一定要升上去再调，要不然的话刮到这个滚筒。定好位置之后，再把这个锁紧降下去，然后呢，这个过程可能出现一个问题，这里可能间隙可能会有些插紧。那么就需要通过调节这个螺丝，调节它的这个间隙。因为前面这个是动向滚，所以说呢，如果把距离调开的话，它这里的距离会很宽，这个是正常的现象的。具体的话，打料度可以自行调节，要多少调多少。但是呢，有些材料它是有韧性的，所以说呢，可能会出现这里的那个距离跟你实际的距离是不一致的，但是这个是正常的。正常情况下，这种机器0到5毫米是正常的厚度，但是呢，如果低于0或者说高于5毫米的时候，它会导致启动不了，这个灯会不亮，也就是说我把里面一个电给断开了，你也操作不了机器，所以说需要看一下实际距离。这台机刚好多了一个功能，就是吸尘器。那么如果需要用的时候，可以把这个开关打上去，吸尘它就自行吸尘了，或者说吸气体。如果粉尘比较多的话，那么时间久了，它里面就有一些粉尘，就需要把它清理出来。就在后面，打料是哪一个啊？这个